今天想和大家聊一聊的话题是有关于猫狗之间互相的一个模仿行为我不知道大家的话有没有同时会养猫跟狗我为什么说会有这样的一个发现呢？是因为主要是我们家的话同时养了一只猫和一条狗狗是先来的，我已经养了6年左右了。然后猫的话是去年的时候的话收养的，就刚来的时候，其实猫狗之间的话，还会有一些小小的一些抵触，但是呢，不是说很严重。当时的话，猫整体是比较安静的，然后狗的话，因为它是先来的嘛，肯定要表现出它在家里的一个权威的一个地位但是后来的话，就是说随着他们的相处我看这个猫猫狗狗之间我不知道他们的那个就平时会不会有交流这是我的一个感觉。我觉得他们好像应该也会以动物的那种语言的话，悄悄的去说一些话。因为为什么呢？我发现有几个点就是说他们好像在互相模仿行为。一是就是说我们家狗的话，它会习惯的话，因为站立起来的话，拿手扒住你。其实原来的话，刚来我们家的那只猫它当时并没有这样的一个动作，但是现在的话，我发现它经常会站立起来，然后用手扒住我。我觉得这很奇怪，或者扒住桌子，因为这明明就是狗的那个标志性动作嘛。另外的话就是说，狗也会向猫学习，因为猫经常会跳到那个凳子上或者沙发上的话，蜷成一团。然后呢，狗有一天我突然发现，它也跳到沙发上里面来，然后也蜷成一团。但在这之前的话，我们家狗的话从来不会跳到沙发上面去蜷成一团所以我就觉得这个猫猫狗狗之间的话，他们是不是有过一种密切的交流或者说另外的话，见样学样，比如说看到你也可以，那我也可以了，真是。就包括的话，他们之间的话也会有一个互相吃醋的一个表情就如果说你对其中的一个的话表现出关爱之情，比如说抱抱啦，然后摸摸它的头啦，另外一只的话也会急切的上来的话也要你摸头，然后呢也要你抱。就是说那种表现就跟小朋友一样，就特别特别的像。另外呢，就是说如果说一个人从笼子里出来的话，另外一个也必须出来，不然的话就一直叫个不停，就好像在抗议说为什么让他出来，为什么我就不能出来呢？另外的话，如果说在吃东西的上面的话，如果说你给这个其中之一的话喂了一些小零食，另外一个话没有的话那就坚决不干必须的话那个也得喂上这算就扯平了，这样子才可以。另外的话，我觉得他们其实在相处当中虽然的话可能就是半年多的时间吧，但是应该也是建立起了一些比较好的一些友谊我现在还不能说叫深厚的友谊，因为毕竟的时间的话还比较短暂嘛。但是呢，就是说比如说我在给猫洗澡，要把它的那个猫厕所一起拿过去，抱着它一起过去嘛，然后狗就会在那个发出呜呜的叫声就是说以为是不是我要把它给送走或者抱走。我觉得这个还挺有意思的，你就说明那个他们还是互相会进行关心。甚至呢，如果说在狗在犯错的时候教育它的时候的话，猫也会老老实实的在边上的话那个接受同等教育。或者的话，它就是一下子的话，就是说躲到那个笼子里面去，那就看得接受什么样子的程度的教育了但是总体来说的话，我觉得那个猫狗在一起相处的话能有这样的一个变化，跟大家有一个互相建立起来一种比较和谐的状态，真的是让我挺欣慰的。其实我一直担心，他们如果说就像那个常言道的那样，就是猫狗不是一家嘛，然后容易打架，或者说那这样的话，我就觉得他们两个的话就很难在一起生活会给我造成很大的一个那个压力但是所幸就是他们还是很和谐的，并且呢会在不同的程度上面，你能发现他们有不同的乐趣给你带来。他们的话就是说，因为展现出的生活习性是不一样的，包括他们本身的性格也是不一样，然后再进行的就是说在本身的话，就是说猫的一个行为模式，包括狗的行为模式的话，也会有很多不同的地方。所以在观察他们的一个行为当中的话，其实我也是学习到很多，特别有意思好了，今天的闲聊就到此结束了，还是回归到我们的包包主题吧。今天给大家带来的 Pillars 家的一款叫做黑球的面包。这款黑球的面包其实我也不敢苟同真是我觉得做的老实说有一点那个吓人，因为它也不是说很圆形的那种状态然后拿到的手跟图上的那个完全是两种状态我得给大家看一下好，首先大家能看到这个明显是斗鸡眼的一个状态就是说一个眼睛上一个眼睛下，
然后怪怪的眼睛。然后呢，包括它的面包的一些表层啊，大家能看到都出了洞，我觉得是没有烘焙好，然后温度没有掌握好的关系。另外呢，它整体的一个塑形啊，面包的塑形的话一点都不圆，然后呢，竟然这边凹掉了一块，然后这边那个鼓起来一下。然后我认为对于一个成熟的那个至少是独立的面包品牌来说的话，这样的话就是这样的低级的错误的话，其实是不太应该的啊。好，我们切开看看里面是什么样子的。啊，里面满满是巧克力酱。这个呢，但是我觉得它是拿着碎的是拿巧克力豆，然后呢融化的那个。它这个巧克力豆的话，如果是耐高温的话，应该是不会融化成这样子啊。但是我觉得它可能，等一会儿我尝一尝它的巧克力的质感怎么样。但是我觉得它整体的面包的话，好像烤的特别的焦，是不是温度过高了这烤箱？然后整体的话，感觉这面包的一个包体的话，湿润度不是很够。然后包括我在刚刚掰开的时候，它的表皮已经掉下来了，让人觉得有点吓人啊。它表面的话，这些的话应该是有一些巧克力的黄油酥。好，尝一块的话，先尝一下这个眼睛吧。他们家的白巧克力的话偏甜啊。巧克力的豆的口感是还是可以的，但是我又觉得它这款面包的话，它的表面的话还是做的太干。我之前吃过那个，有一家另外一个叫真麦良品，对，那家面包店的话，有一款类似于这样的，叫黑眼豆豆，那款售价25块，我觉得那款的话，整体的话层次感的话就会比这款的话要好很多。我不知道他们家的话是不是仿的那家啊做的这款新品，但是呢，我觉得这款新品的话，老实说的话，还不是说特别的成功啊。希望他们家的话能够多多加油，不要说做成这样的散状，然后这样的话其实很影响吃那个口感。另外的话，我会觉得吃那个早饭或者吃下午茶的话，用这个搭配的话，会觉得感觉比较尴尬，就是我不太喜欢说那个吃东西的时候啊，手里面的话，比如说沾的都是奶油啦，或者说巧克力酱了，或者都是碎片了，这样的话就会觉得哎呀不太就是毕竟的话我们也是吃东西嘛，对吧？还是希望出于礼貌的那种态度的话，尽量简洁一些。所以我觉得这款面包的话有待改良的是，一是它的面包的它整体的一个质感的话不是说特别的理想，其他的话再从口味上来说的话，它因为并没有什么很出彩的地方。可能从外形上面的话有一些创意，比如说比较可爱一些啦，然后有点像煤球啊之类的。但是其实从内里的话，就是说普通的传统型的，然后加上巧克力馅儿的面包，然后个头的话也不算很大，比较小个啊。这一款面包的定价的话，应该是在18块钱，对，18块钱的售价，所以的话也不是说很便宜。所以我希望他们家的话，应该是尽量的话，就是说多多提高烘焙的那个新品的技术啊。希望他们能拿出比较好的然后新品来。好，今天的 vlog 节目就到此结束了，感谢大家收看，祝大家生活愉快 ，Have a nice day， 拜拜。